です。哪里进去个手抽丝。珍珍呀，给你找个老公好不好呀？对方高大威武，英俊帅气，口才了得，跟了他从此走上雄身巅峰呀，好不好呀？未来的婆婆手艺还好，好不好呀？我聘礼都收了哟。小毛线全身变乌克拉变色。你好fashion哦！入夜我们谈恋爱，心里花儿开，你笑起来像个小孩，飞吧的往我怀里栽。Plaka plaka oh my god， 我把妈妈指定了，天空真的好大，蓝色梦想真的家，甩甩死浪烦恼不怕，花花世界带着出发。天空真的好大，蓝色梦想真的家，甩甩死浪烦恼不怕，花花世界带着出发。一下啊，好棒哦！看这里，好握手，换一个手，好棒，好趴下，趴好了啊，好棒啊，这么可爱呢。好，歪个头，宝宝过来，等等，快！妈妈才是这个世界上最爱你的人，网络上那些叔叔姨姨们都是过客，逢场作戏。你去大街上看一看，谁喜欢你这么大这么黑还不听话的狗狗呀？妈妈以前遇到过很多比你好看、比你懂事的小狗狗，但是还是选择了你。寂寞，道の寂寞し、寂寞。经常梦见你，也不关心自己，像一种解释不来的吸引。后天要见你，别想了就开心，哈哈哈哈，这样不行。等等。坐下。Tetapi saya kom lalai, lalai,梦的撒给给看个样，那让人惭愧，压身的单热吧。
这是今天的小竹林。这是挖了半天的笋。这是今天的品鉴师。我看看，好，好看。你离我太近，离我远一点。穿的是啥？可爱死了！咦，小可爱。之前吧，我就觉得我家猫长得像个什么玩意儿，你知道吗？那种感觉就是你还说不上来。然后直到昨天，我朋友给我发了一张图片，喵喵，这是高手！哇，这是高手，这是高手！这也太厉害了！我宝宝。宝宝，你看镜头。I just found my ex bitch, put up on the next bitch, like what's up your neck bitch, please open your leg bitch, no I'm not your daddy bitch, but I can meet your daddy bitch, grab my legs like candy bitch, really wanna fuss on any bitch, know your daddy about you, real bad bitch with attitude, though the school was fucking you, really man the nigga was covering you. Mistake, you've got me saying 给我一杯忘情水哦耶放我一夜不流泪哦我有真心真意任它雨打风吹 baby 付出的爱收不回偷星星的月亮创作皎洁的模样夜空茫茫你的光在流淌却没有了重量小哥哥小哥哥怎么回事小老弟啊出来玩啊我不用上学，但是我得在家。我搁家躺一天，我脑瓜胖凑，我嘴也胖凑，被窝也胖凑。这什么玩意儿？
难道我只是一只会啊哇哇的喵？你要跳舞啊？你是不是要跳舞？你是要跳舞吗？生活的温柔会跑到你的怀里，泛黄的夕阳和寒暄的排异，星空是点缀在黑夜里的彩笔，翻涌的浪花后辗卷入海底。好像一天都在你左右，让你感受我的温柔。薯条啊，你为什么一直待在厨房呀？这边不是你该来的地方。走吧，出来。让我先伸个懒腰。叫我干啥来着？突然忘了。这边是妈妈做菜的地方。走。好的。Nice。如果不是亲眼所见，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有什么难题去牵绊，我都不会去欣赏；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我是兔兔且淘气，面对世界很好奇。我有问题数不清，不去顾及毛不停。我叽叽波头瓦里做音。哎呦我的妈！拉个屎不转个180圈，他是不会罢休的。你赶紧的吧，又不拉了。人家狗不愿意跟你玩了，我跟你说啊，他等下凶你。上厕所。还要稳一下。哦，累。终于拉了。赶紧回家。想要问你信不信我的爱，不是谁都能保护你，因
帅哥，一个人吗？要不要去我家坐坐呀，帅哥？把腿都露出来了呀！哎呀，不可以咬人呢，帅哥。帅哥皮肤有点黄啊，平时很少护肤吧，帅哥。那就祝你中秋节快乐。小叮当，小叮当，小叮当向前看，穿着衣服给大家走一圈啊，好不好？好啊，甩个头，好，站起来，往前面走，走过来吧，再去走一个，再去走一个，啊，不能动，蹦一下，再蹦一下。不要咬妹妹。金箍戴上之后，你再也不是个凡人，人世间的情欲不能再沾半点。在戴上这个金箍之前，你还